这是庄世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300首第17首西施咏，王维。西施宴，王维。炎色天下中，西施怜娇媚。调为月客里，莫作我强飞。前日起书将归来，访我兮。晓言夫之婚，不足见罗衣。君听一交台，君令无是非。当时王妃判，莫敌东击归。地下两家主，后边安可惜。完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，